主后2003年10月15日，三日教会主日礼拜。大先咱来听读圣经《撒母耳记下卷》19章41节到43节。后来，以色列人民来见王，甲伊讲：阮的兄弟犹大人是安怎偷偷甲你接去，带王甲你的家属以及跟对你的人过约旦河？犹大众人应以色列人讲：王甲阮是共支族，恁是安怎为着即个事得受气？阮敢捌对王得到甚物好处？王敢捌互阮甚物利益？以色列人应犹大人讲：12支族中，阮有10支族，阮甲大卫王比恁较有关系。恁是安怎看轻阮？敢毋是阮成功要带王倒来？总是犹大人的话比以色列人的话较硬。兄弟大家平安。咱一般咧讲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是咧讲祸不单行。拄着遮连续的海运甜心。今日咱要读的圣经是撒母耳下卷19章到20章，遮讲大卫王伊伫平反押沙龙的叛乱无偌久，还无完全通休喘，就搁拄着一个叫做示巴的便雅悯人，煽动以色列人甲大卫作对。大先咱来看分段。第一小段19章1节到8节，约押恐吓大卫王。约押是军头，伊自认功高震主，就伫平常时大主大意，有时阵也认为连大卫王也得爱听伊的话。伫顶礼拜有讲到，大卫伫咧压制押沙龙叛军的行动的中间，伊千交代万交代，爱毋通好伤害着伊的囝押沙龙的性命。也就是讲，甲押沙龙甲伊活掠软禁，安尼就可以。毕竟押沙龙是大卫的亲骨肉，歹罔歹，歹罔歹，也是家己的囝。大卫不忍心将押沙龙处死，毋过约押挑地鼓甲押沙龙就地正法，毋互伊活，以图效犯。大卫听到押沙龙的死讯，当然真毋甘，也吼一只哪牛咧。也因为这缘故，以色列军队因高高士气消沉，对战胜变甲袂输，战败逃走，见效偷偷入城。伫迄当阵约押去见大卫，用真严厉搁重咸的话威胁大卫，讲大卫实在真无体面来写以色列军队的面子。约押甚至讲，押沙龙若还活地，阮拢死，是毋是你颠倒较欢喜？佮讲大卫若无出去安打遮个军民，的确无人要佮挺大卫，所以大卫只好去坐伫城门口坐阵来安定军人甲人民的心。迄个时阵，大卫还无转到伫耶路撒冷，还踮伫马哈念城。第二段，大卫想要转去耶路撒冷，19章第9节到14节。当战事平乱了后，大卫还未动身转去耶路撒冷。迄时，以色列人甲犹大人为着是毋是要赶紧迎接大卫，会惊产生争执、冲突甲紧张。
元起初受扫罗王统治的10个以色列支派的人，因认为讲爱愈赶紧甲大卫接转去愈好，若是犹太人还无急，所以大卫就派人去找祭司撒督甲阿比亚他，爱因向犹太支派的人出因爱赶紧办理请王回京的事。另外，为着要安打这犹太人甲以色列人的民心，大卫主动讲要甲押沙龙军队的元帅阿玛撒来代替约押，互伊来做全军队的元首。为了这缘故，犹太人因就派1000外人的代表来到吉甲，要迎接大卫，互伊办事回朝。第三小段是19章15节到40节，遮讲大卫伊有恩报恩，佮以德报怨。来吉甲要迎接大卫的人，中间有进前大卫离开耶路撒冷的时，甲大卫点石头兼咒惨的便雅悯人示每，伊赶紧走来求大卫饶伊一命。元起先约押的小弟阿比斯建议大卫，着甲这个臭孙仔互伊死，总是大卫反转互伊一张免死金牌。咱知影到伫后来，大卫又列一份着爱除掉的名单，留互所罗门王。其中示每是变色龙也在内，还有就是约押也是大卫讲着爱头一个除掉的大犯。这咱伫以后会阁讲到，伫遮先按下。来迎接大卫的队伍中间，也有西巴全家，包括伊15个囝、20个奴仆拢来，也有扫罗的孙约拿单的囝，迄个摆骹的米非波设也来。迄时大卫可能也犹豫，感觉真奇怪，明明米波设迄当阵今在耶路撒冷无出来送别伊，呾结果遮尔远，米非波设有才调到，所以大卫就将扫罗的家产搁讨一半转来分互米非波设。还有一个伫马念好款待大卫的吉列人巴西来，伊已经80岁。阮替大卫有意要邀请伊去到耶路撒冷，长期做伊的贵客，互伊照顾。总是巴西来提示讲，伊已经老壳壳，离死无远，所以伊要踮伫家己的故乡，伫遐来养老。就换互伊的囝金汉入宫去，到伫大卫的身躯边，做贵宾受伊招待。伫19章故事的落尾，有阁讲到着以色列人甲犹太人为着迎接大卫回京的代志，用要去冤家，总是犹太人比以色列人讲话较硬角。这也有过以色列人后来甲犹太人长期对立、袂合、紧张的关系，是真歹改变的。第四段是20节第1节到第6节，遮讲到着阿玛撒受命镇压示巴的叛变。阿玛撒是押沙龙所任命军队新的元帅。大卫办事回朝的时，又把约押的职换互阿玛撒来担任元帅。毋过毋知是毋是阿玛撒伊本身能力不足，还是军队毋听伊指挥，所以
大必爱伊伫3日内统整犹大人的军队，伊无法度伫期限内完成，搁拖延几啊日。直到大必不得不派约押的小弟阿比斯来领军追入示巴。第二段是20章第70到13节，约押暗杀阿玛撒。阿玛撒伊领军到伫基遍，甲约押会师，无拍算约押假做甲伊请安，颠倒甲伊拄死。这看到约押伊的罪孽真深重。上头伊捌杀死扫罗王的军队元帅押尼尼，后来伊阁杀死大必的囝押沙龙，当现在伊阁杀死大必所指定的新的元帅阿玛撒，伊完全无甲大必放伫眼内，无怪大必将伊列入死后必除的第一号人物。阿玛撒实在死甲真冤枉，也死甲真凄惨。第二段约押消灭示巴，20章14节到22节。示巴组织叛军乱党，一路向北，后来觅伫阿必城做基地，甲约押的军队对抗。毋过，伫阿必城有一个智慧的妇人人，说服城内的人用示巴的人头换取规城的和平，就安尼结束示巴的造反。咱对示巴的造反也通看出，伫大必统治下，毋但伊的家庭出逆子，也表示伫迄个国家内面也无介稳定，阁有分裂潜在的问题，所以才会爆发示巴乱党的造反，互大必咧担忧，这伤害比押沙龙较严重。正好在即个反乱真紧就建立落来，也和平落幕，损伤并无大。第七段是20章23节到25节，大必重组内阁。大必重组内阁。伫第8章15节到18节，咱有读到大必伫耶路撒冷做全以色列王无偌久，伊的政府内阁主要的成员名单。到伫20章23节到25节，伫遮阁出现另外一份名单，是大必晚年的时阵留伫遐重组内阁的名单。前山原体书记是西莱雅担任，遮换司法来做。另外祭司加一个人，就是伊家，互伊担任大必的王家祭司。伫遮大必还阁加设一个官职，就是互阿德兰来管理罗野。罗野就是属伫劳工公务建设这方面人事甲劳务管理的人。到所罗门王死了后，大必王国会分裂做南北国，其实也甲大必王朝互人民过动的罗野有关系，这咱伫以后会阁讲到。撒母耳下卷19章到20章对咱有甚物教示？头一项咧讲到着态度会决定人的悬度，态度会决定人的悬度。当大必想要转去耶路撒冷京城的时，迄个早前捌用石头顶大必，搁咒惨大必的师妹，因为惊死，所以冲头一个去迎接大必，而且众人是伫约旦河西边岸的隔架咧听候。若是伊过约旦河去到伫东岸迄边来听候，
用安尼表示伊对大笔的忠诚。大笔王重要的部下也是约押的小弟阿比斯去带。当初大笔走路时阵，互示每侮辱，阿比斯就捌建议讲：即只死狗，用阮我甲伊斩头。但现在伊搁要互示每死，阿比斯伫早前对大笔伫旷野咧逃难的时，大笔第二回有机会通杀扫罗，阿比斯就建议，互伊去甲扫罗拄一个就会死，毋免两下。迄当阵啊，大笔就禁止伊对上帝所选立的王下手。当约押暗杀扫罗的元帅暗尼尼的时，圣经讲阿比斯甲伊的兄哥约尼拢是强武者，可见阿比斯外表虽然看起来是勇敢，毋过是属伫有勇无谋、做代志冲动的人。检察伊出力会使，若是要做参谋，欠缺考虑，反倒转会成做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生鸡两个无，放鸡屎有的迄款型的人。若是大笔王伊深知，伫伊要办事会调即个重要时刻，绝对爱和平平，袂当抬价价高，免得引起人民的惊吓，所以就先放示每一条生路。咱对大笔伊的忍耐吞忍，看出这并毋是软弱，反倒转是一个做王的人伊的气度、北长伊的权度。这也互大笔的王国搁较稳固，大笔也好名留世，成做以色列国上界标准的好王。咱平常人伫咱拄着人心不足的代志，咱嘛拢真容易会冲动，亲像阿比斯，动袂动就要用武力来解决代志，来取人的性命。无亲像大笔伊会晓忍耐，会晓看时机，会晓想较长远的影响。箴言14章280讲，袂快受气是大聪明，无耐心的显出愚蠢。280讲，袂晓控制家己的人，亲像无墙的墙，真紧受攻破。第二，伫遮咧讲到着忠心者无疑心。约押无论安怎讲，伊只不过是大笔的部属。虽然伊会当做到军队的总指挥大元帅，毋过伊的职位是大笔予伊的，军队也是属于大笔的。照理讲，伊对大笔爱绝对的顺服服从，才是一个忠诚的军人。毋过约押伊伫顶礼拜的经文，伊违抗大笔的命令来杀死大笔的囝押沙龙。但伫今仔日的经文，伊毋但恐吓家己的顶司是伊的王，也是伊的主人大笔。了后，伊阁毋愿家己受降级，伊来杀死伊的新主管，硬抢回元帅的职位甲权力。大笔面对即款广告禁止、强要掠袂牢的部下，也干那气甲无力，还无依法度甲制裁。所以大笔就交代扫罗文王伫日后，若要互国家稳固，的确伫伊掠着约押的死角的时阵，就毋通留情。若无即尾大尾罗马会后患无穷。果然，约押后来参与阿多尼雅的造反，就扫罗文王派人甲制裁，恶有恶报。
约押是一个反面的歹奴仆，妄奴欺主。主要所讲，好过忠实的仆人，通入来甲主人做伙欢喜。愿咱知影咱家己的本分，无论是做人的部属，还是做主上帝的工人，拢共款。咱爱会晓忠诚，无二心。第三，伫遮咧讲，用智慧会通化解危机，用智慧化解危机。圣经中有几若个受人敬重的女性，因的勇气、胆识甲智慧，甚至比武器、军队搁较强大。亲像《士师记》第4章，希伯的某雅亿甲迦南王哈索的大将军西西拉顶死，也亲像耶利哥的拉合。咱也伫前无偌久读过有一个来自提哥仔的智慧婆，伊化解大笔的心结，稳准押沙龙回京。也有亲像以斯帖防护。咱伫今仔日撒母耳下传20章最后，才有读到有一个阿必城的智慧婆，用伊的智慧来解救阿必城，搁平反示巴的叛乱。传道书第9章13节到18节，在学了智慧，讲到着智慧赢过溃烂。咱伫10节到18节，在遮讲着智慧赢过溃烂。18节讲智慧赢过交战的武器。溃烂咱爱有，武器也袂使无。毋过比溃烂甲武器搁较强大的是真正的智慧。咱咧读箴言不断地比较智慧甲愚妄的差别。追求上帝、听叹上帝话语的人，就会得到真正的智慧。愿咱用好的态度，互咱的人生有够额的关度，互咱做头无做尾。也愿咱对人甲对上帝忠诚无二，成做用心益人、好搁忠实的人。也愿咱有对上帝来的智慧，伫一切艰难危机的中间，找到拄好的转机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啊，爸爸上帝，感谢你，互阮伫咧读圣经的中间，来学习到真理甲智慧。特别伫即个世间侪侪的变数的中间，阮所拄着的，有时阵也超过阮所会当应付的，阮所通倚靠的，毋是靠阮家己的气力，也毋是靠别人的帮衬材料，阮搁较需要的是来自上帝你互阮的智慧甲勇气，互阮会当转败为胜的人生。求主圣神引带带领，献上祈祷恳求，靠耶稣名，阿免。上帝会行做，搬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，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。愿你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，代代无煞，阿免。